为什么这么简单的问题还会有司机朋友被忽悠？对于我们一般的家用车来说，时间开长了之后，多多少少都会出现这个风噪变大呀，或者是说还会出现一些异响，特别是我们车头引擎盖，还有我们车门呀，还有车尾呀这些地方。你比方说这个引擎盖这个位置啊，我打开上来给大家看一下。当我们打开来之后啊，也就是这个位置，还有就是这个位置，当我们盖上引擎盖之后。引擎盖的两边的位置，也就是这个位置啊，这个缝隙可能会变大，或者是说中间这个位置都会出现那种咯吱咯吱的声音。还有就是我们那个车门那个拉杆那个地方，时间长了之后，你开车门的时候也会有一种咯吱咯吱的声音，特别的难受。很多的新手朋友啊，可能在不知道的情况下开到外面店里面去搞的话，人家别人收你几个 W， 你也是不知道。那么接下来石林就现场的演示操作给大家看，我们自己动手就可以轻松来解决这些问题。对于我们一般的家用车来说，时间开长了之后啊，可能都会出现这种情况。大家看一下车尾这个位置，看到没有？这个缝隙特别的大。再来看看我们这个车门啊，这个车门我们把它关上去之后。久了之后，这个缝隙也是特别的大。再来看看引擎盖，引擎盖这个位置也是时间长了之后啊，它就会出现这种缝隙也是特别的大。解决这些办法非常的简单。我们首先来看车尾啊，我们打开之后，看到没有？这里有个胶塞，这里有一个胶塞。对于这个缝大的话，我们只需把这个胶塞顺时针这样拧紧它，就可以轻松的解决。而对于这个后备尾箱，如果说有异响的话啊，特别是对于有的20UV的车型，我们这样关下来的时候，可能它都会有异响。这种的话，都是我们这个锁扣这个位置啊，出现了这种时间长了，它就会不滑了，或者是说起一些生锈了，它才会出现这种异响。大家看一下这一个锁扣。这里面黄油特别的多，这种情况的话，它肯定不会出现这个异响。对于有的车型来说，这里面黄油比较少，时间一长的话，我们在关这个后备尾箱的时候才会出现这种异响。解决的办法非常的简单，我们只需要喷一点这个黄油上去，喷一点黄油，然后再多关几次，这样多关几次，然后就可以轻松的解决产生异响的问题。再来看看这个车门的缝隙大，或者是说我们在开车门的时候产生异响的话，解决的办法也非常的简单。我们在开关这个车门有时候咯吱咯吱的响，非常的难受。而对于这个车门这个缝隙比较大的话，最直接的一个影响，也就是我们坐到车内开车的时候，风噪比较大了。解决的办法的话，大家看一下这个有个胶塞的，这里也有个胶塞的，只要我们把这个胶塞顺时针拧紧它，这样拧紧它之后，我们关车门，这个缝隙它就会变小。当然了，对于这一台车来说，这个胶塞它是不可以拧的对于开车门的时候产生异响的话，基本都是这里有一个拉杆的，看到没有？只要这根拉杆生锈了之后，这个位置它就会产生异响。大家可以去检查一下里面的车这个拉杆有没有生锈，如果说有生锈的话，就赶紧要去解决它。解决它的办法很简单，我们只需喷一点这个黄油喷上去，喷上去之后，这个黄油也不要喷太多喷上去之后，然后就关车门，多关几次，这样多关几次多摇几次，多摇几次之后，那么这个黄油它就会均匀的搞在这上面了。这样的话就可以轻松的避免产生异响的问题。接下来也就是我们这个引擎盖风大，或者是说产生异响该怎么解决了。对于我们一般的车型来说，引擎盖这些位置都有胶塞的，在上面大家看一下都有这样的胶塞的。我们只需把这些胶塞顺时针把它全部把它拧紧它之后，那么这个风大的问题就可以轻松的解决。而对于有的车型来说，这个胶塞它是在下面的可能在这个位置，也有可能在这个位置。同样的，我们只需把这个胶塞顺时针拧紧，那么这个风大就可以轻松的解决。而对于有的这个引擎盖这个位置卡下来的时候，它也会开车的时候也会出现咯吱咯吱的声音就是说它跟这个位置缝隙衔接的不好，它才会开车的时候会有这种情况。那么这种情况的话，也有可能是这个卡钳它这里也是有一个锁子的，也有可能是这个锁子这里生锈了，或者是怎么样，我们把这里加点黄油的话，同样也可以轻松的解决这个问题。这样的窄路掉头到底难不难？特别是现在节假日期间，回到农村老家都会遇到这样的窄路会车以及窄路掉头。在这里我就想问一下屏幕前的你们遇到这样的窄路掉头到底有没有压力？ Hello， 大家好，我是石林。大家看一下这里是一个窄路掉头，
其实啊，遇到这样的窄路掉头啊，当我们回到老家之后啊，就会经常的见到。那么接下来石林就现场的给大家演示，只需简单的2点就可以轻松的搞定。当我们遇到这样的窄路掉头时，首先第一步就是要调节好我们左右的后视镜，意思就是说把它调节到看到后轮胎为止。如果你的后视镜没有下翻功能的话，就可以装一个这样的小圆镜，就可以清楚的看到后面的轮胎。同时我们右边的后视镜同样可以贴一个这样的小圆镜。这里就有一个细节非常的重要，以此时车子的一个倾斜度，那么我们肯定是要观察我们的右后视镜，在倒车的过程当中只需观察我们右后视镜，看到我们后轮胎，注意它别掉下坎就 OK 了。同时当我们整个车身跟马路呈现的这种倾斜度时，那么我们就肯定要观察我们的左后视镜，观察左后视镜里面的后轮胎它的一个轨迹，别让它掉下坎就 OK 了。因为此时的话，我们在倒车的时候，我们的左边后轮胎是要先接触我们这个马路边缘的。那么这样的话，在我们倒车的过程当中，就可以清楚的看到我们后面轮胎倒车的一个轨迹，就可以避免我们轮胎掉下沟啊，或者是掉下坎的这种可能性。第二一点，对于此处倒车而言，我们只需遵循一个原则，也就是往左打满上，往右打满倒，循环这个动作。那么对于这样的窄路掉头都可以轻松的搞定。同时在这里要特别提醒大家的是，当我们遇到这样的窄路掉头时，一定要根据有利地形去判断我们这个车头朝哪一方。你比如说此处的话，我们这个车头一定要靠马路里面，因为我们爱车的整个重量是在车头的。如果说我们朝外面的话万一我们的前轮掉下坎，或者是泥土松断，那么这样的话就会给我们带来很多不必要的这个麻烦。很多的新手朋友连灯光开关都不会用，都开车上路了，稍不注意就会发生这个刮蹭。特别是遇到大雾大雨或者是晚上超车的时候，根本都不知道该如何用好这个灯光。其实这个灯光开关看似复杂，学会了非常的简单。那么接下来石林就现场操作给大家看。好，我们现在上车一起来看一下。好，大家看一下，对于这个灯光拨杆而言，每一台车都大同小异，差不多的，只是说可能会因为不同品牌的车，它们的这个外观不一样，但是上面的这些字母符号都是一模一样的。你比如说这台车，这个箭头对准这个 off， 也就是代表灯光关闭；对准这个 out， 也就是 auto， 代表是自动大灯；箭头对准这个猫脸，也就是示框灯；箭头对准这个向左的面条，也就是近光灯；往上提一下，也就是开启远光灯；往上提2下，代表超车灯。只要你的 IS 上面有这个 out， 也就是 auto， 只要我们这个箭头对准这个位置，那么我们在高速开车的时候，过隧道或者是天气变暗黑了的时候，它就会自动亮起，就不用手动去调节。但是在这里要特别提醒大家的是，开启这个远光灯我们这个箭头对准这个 out 也可以，对准这个向左的面条也可以开启这个远光灯。也就是说，我们开启这个远光灯和超车灯是要通过手动操作的。也就是说，开启远光灯我们必须要手工操作一下，这个超车灯也必须要往上提2下。对于这边这个箭头往上拨一下，对准这个向左的张油，也就是前雾灯；对准这个向右的张油，也就是后雾灯。同时，我们这个显示屏上也有显示的前雾灯、后雾灯，大家看一下对不对？对于这个拨杆往上提一下，也就是右转向灯；往下提一下，也就是左转向灯。所以在我们变道的时候、转弯的时候，就一定要提前3到5秒开启这个转向灯，这样才给我们后车一个有效的提示。其实这些操作都是我们在考科目1的时候都已经学过了，只是说很多司机朋友在实际的操作过程当中就比较迷茫了，所以我们一定要熟练的去掌握它，那么对于我们开车上路就会避免很多不必要的这个麻烦。好，今天这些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对屏幕前的你们有一点点的帮助，记得点个赞或者点个关注，我的主页还有更多的汽车知识。Hello， 大家好，我是司令。看到没有？后面这里是哪里？这样的风景，千灯湖，广东佛山千灯湖风景特别的不错今天跟2美女来到这个千灯湖大家看一下这里千灯湖这里有一个博物馆，扫码都可以进免费的，我们一起进。
到你有什么可以参观的。扫码进入啊，扫码进入，但是要戴口罩，不戴口罩不行。进来了，这是大厅啊，这个包括你曾拥有最美的爱情，你听过最美的旋律，触摸过一个人孤独的恐惧，也看到过最美的风景。我跌跌撞撞奔向你，你也不能一个人离去。我们在一起说过，无论如何一起经历了风雨。谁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平平淡淡，安静。这个应该也是一个重量级别的宝物吧？这个是什么造型？谁知道是什么造型？古船。世界上有很多的东西，你生不带来，死不带去，你能带走的只有自己的脾气。你曾拥有最美的爱情，你听过最美的旋律，触摸过一个人孤独的恐惧，也看到过最美的风景。我跌跌撞撞奔向你，你也不能一个人离去。我们在一起说过，无论如何一起经历了风雨。平平淡淡，安安静静的去。Hello， 大家好，我是司令。今天这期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值得高兴的一个问题啊，也是跟我们身边的每一个人的钱袋子是息息相关的，也就是2020年的这个个人所得税从这个3月1号开始可以退税了。也就在这一两天，我看到身边的朋友啊，还有一些网友啊，都晒出了这个2020年这个个人所得税的多少，有的啊几百的、上千的，有的是几万的，甚至是好几万的都有。但是我的话，个人只退了1617块钱。那么接下来的话，我就实际的给大家演示一下用手机的操作流程，如何去退这个个人所得税，详细的给大家看一下。好，大家看一下啊，首先啊，都得下载一个个人所得税 APP， 大家看到没有？这里，然后下载之后都要注册，注册的话就要身份证号码，还有这个人脸识别的一个登录。我这个的话已经申请了啊，所以说啊，这里都已经直接登录就可以了啊。这个登录的话还可以用这个指纹登录啊。大家看到没有？首页这里都有2020年个人所得税这个汇算，而且的话，这个首页这里啊都有一个个人所得税综合年度汇算，点进去申报啊。2020年的，这是2019年的。可能啊，这是3月份刚开始，这2天刚开始的话，可能进的人比较多。如果说系统比较提示比较繁忙的话，大家可以连续登几次就可以进去了啊。这里有2个选项，第二一个选项的话比较麻烦，要手动填的，所以我们得选择第一项。第一项的话，点进去就非常的简单了，它都是系统给你搞好了的。然后这里要等一下，它这里要已阅读上面这个啊。然后点进去啊，看到没有？这一步的话，这些你都不用管它，直接点下一步就可以了。因为这里的话就是你在某一个单位上班呀，或者是怎么样的，这些的话你都可以不用管它，直接点下一步
点下一步之后，像这些数字啊，你可以也不用管它，这些什么应纳所得税啊多少啊1万多啊什么什么的乱七八糟的，你也可以不用管它，就直接点下一步。点下一步之后，请你核对。其实这个核不核对的话，我们也不太清楚，只能是说继续点下一步。好，这一步的话就比较关键了，看到没有？啊，这一步你看到没有？应退税额，这个的话就是最实在的了。应退税额，你看到没有？我这个的话就是1617块钱，然后再继续点下一步。好，继续点下一步，这里就要点一个我已阅读，点进去。确认，好，大家看到没有？这里已完成税款计算，你可以申请，退税金额是1617，然后就是接下来这一步了，点击确认，申请，绑定银行卡。这个银行卡我是去年都已经绑定了，因为我去年都退过一次了啊。然后点提交，继续退税。啊，这个就等待时间了。啊，刚刚大家也看到了，其实这个操作流程啊是非常的简单的，关键就是要下载一个个人所得税的这个 APP， 再申请一个账号。如果说屏幕前的你们还没有账号，或者说还没有不知道这回事的，就赶紧把这个视频收藏转发，让更多的人知道有这么回事。毕竟啊，这个钱你不去申请的话，你就是得不到的，对不对？好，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屏幕前的你们有不同的意见或者是看法，欢迎大家评论留言。